我叫陈丽丽，是2015年3月份加入的志同道合肥业。我入职的部门是公司的后勤部，后勤部的工作呢比较细碎，但我喜欢这样充实快乐的工作。加入志同道合之后，我就被这里浓厚的企业文化所感染。这里的每一个人脸上都写满了自信，他们清爽干练的做事风格深深地打动了我。公司的领导和同事们也都给予了我很大的支持和帮助，让我很快地适应了这里的工作节奏。自从陈丽丽入职本部门以来，工作方面一直是踏实认真，有较强的责任心和胜负心，得到了领导及同事们的认可。希望丽丽在以后的工作中继续保持这种工作状态，加油陈丽丽。这是以前的我，一副乖乖女的模样，看似弱不禁风，但其实内心也一直不甘寂寞，只想要闯出一片属于自己的天空。我们这个公司的名字也很特别，志同道合，意思就是志相同道相合，大家都怀着共同的理想，为了共同的事业携手并肩，以期获得成功。一个伟大的公司之所以能够基业长青，我想就是因为有强大的企业文化。我喜欢这里的文化，喜欢这里的工作环境，喜欢这里的每一个人。公司的未来前景呢，是10年上市，发展成为集团化，走向世界。因为志同道合，所以我坚信我的目标一定能够实现。穿过一座座大厦，走过一条条街道，仰望一片又一片的天空，我们都生活在一个那么不如意的世界。当乌云密布时，我们就摇曳，但乌云上方永远是太阳。当太阳照耀你的时候，记得开出那朵属于自己的花，那个你与生俱来的梦想，有时候离你很远，有时候又离你很近，但只要努力，梦想总会实现。志同道合就是我梦想起航的地方，加油陈丽丽，加油志同道合。曾经多少次跌倒在路上，曾经多少次折断过翅膀，如今我已不再感到彷徨，我想超越这平凡的生活。